狗咬鸟鼠。诶，狗鸟气，狗是狗咬鸟鼠哦。狗咬鸟鼠是管伤济，还是真重的意思？嘿，听回你讲，嘎鸟气是嘎鸟气咬鸟是，鼠是安那？鸟的工课。嘿，啊，狗搁去嘎鸟气，这无用啊！怪。足奇怪的，管伤济足假摇的，关伤济，关伤济，管伤济吼。关伤济。好好。狗咬鸟鼠，恁的答案是关伤济。敢安呢？哎呦！狗咬鸟鼠，恁的答案是关伤济。敢安呢？哎呦！对啦，就是管伤济啦。咬鸟鼠是鸟咧鸟的咬，工课。啊狗啊创啊要来抢人的工课这啦。无用啊！